记者目前呢是在小琉球当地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其实现在在小琉球这个地方呢，雨势呢是比较趋缓的，但是风浪呢有逐渐增强的情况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海边呢，其实可以看到说，现在在小琉球的沿岸是已经出现了这个一米高以上的长浪哦。我们可以看到说，包括前方的花瓶岩以及它后方的岩石呢，这个浪花拍打上来的时候，其实距离是接得相当的近，甚至呢这个一半的岩石都已经淹过去了。我们往旁边一看呢，也可以看到说这个浪花打上来的时候呢，连远方的这个木头步道呢、木栈步道这边呢，其实它都是已经淹上来的情况哦。那么其实呢，在现在呢，小琉球当地呢沿海这边，他们的海象呢是非常的不稳定哦，因为台风已经逐渐逼近了。可以看到说，其实这个海巡署人员呢，在昨天的时候就已经在海边插上红旗，就是要民众不要靠近。那么以上是小琉球的最新资讯，将时间交还给彭佩主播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